过好快，下礼拜过完中秋节，天气慢慢转凉，台股也要换季了。今年第4季要开始布局哪一些行情？原来的龙头，原来的主流 AI， 在接下来到底要怎么观察？跟着我们要请您上台来。我们先来看 AI 现在青黄不接，大家期待它再涨，台股才能涨。AI 现在如何观察它转弱的讯号？其实我觉得还要看啊，最近 AI 股有反弹，但你要注意到。当前面的那个低点如果再被跌破的话，那就是反弹失败。OK， 所以说这边来讲的话，如果说你发现这个股价出现大涨一段，对不对？是现在的一个现象，大涨一段之后，高档是有利多，蛮多利多的嘛。不管是获利数字啊，营收盈余来讲的话，基本上在9月、10月到年底来讲的话，我相信都是一片利多。可是如果说利多出来之后，出现法人继续卖，对不对？大户有一个逢高出货现象，这个时候你就要警惕了到底会不会有一点好像涨不上去的一个味道？所以这很重要。9月的营收，因为很多人都觉得之前营收还没有出来，如果9月营收10月公布之后，或者是说第3季的财报出来有利多，股价不涨，法人在卖，恐怕就有转弱的疑虑。对，你就是这算是一个领先指标，你就要去看。然后嘞，最近拉回或盘整，基本上像你看到像最近的前面讲到像广达嘛，对不对？或者像伟创都有这个现象。现在都在拉回，或再去做一个整理，但是呢，有逐渐头部成型的迹象，对不对？头在那个地方了，还没有正式往上突破。那万一未来法人继续卖，但是散户却持续去做一个低阶融资，继续高档不坠来讲话，这个也是你要去做警惕的第2点。OK， 好，第3个这个很重要了就是你要认的时候了，对不对？万一盘整或反弹不成。跌破重要的支撑关卡，这个时候你不该出，你也要出了为什么？因为当破颈线，对不对？整个头部成立，甚至呢利多也出来之后如果说基本面的一个部分很亮丽，对不对？但是你要注意到，在整个盘整到半山腰之后，套最多的时候，往往是这个时候。OK， 好，我们来看看，那如果 AI 转弱，自己把手中的对照一下刚刚那几个原则。如果 AI 真的在接下来，它要把这个主流的地位换人，可能换成谁？那我们最希望怎么样呢？就是说，现在我们可能知道未来有一个这样的一个产业趋势。但现在还没有是利多很多的一个情况之下，甚至呢，现在第4季了即将进入第4季，我们就要看2024年有什么。那首先来讲的话，2024年在网通这个很清楚的美国的一个宽频网络的一个基础建设的一个部分。那当然，拜登在420亿美元的这个所谓宽频基建的一个计划里面，预估会在明年初去进入一个拨款。我们这样讲420亿美元到底有多少？大概是1.3兆台币，对不对？那么台湾的网通厂商全部加起来的年营收大概是4000亿。你换句话讲的话，1.3兆台币灌到这个4000亿，其实成长率非常高，而且拜登明年11月要选举嘛，我相信他在明年应该会赶快把这个钱花一花，不然你选后如果是别人中也没有什么用，对不对？但我也不是全部都吃得到，所以等一下来看谁可以吃得到。对，这是第1点那第2个来讲的话，除了网通之外，运动休闲我觉得也有这样的机会包含像指标股，像是如虹啊、巨阳这种传统的一些运动纺织股。那因为2024年的巴黎奥运，好快对，明年不知不觉又要奥运，对不对？前一次是2021年嘛，因为这个延后1年，那这次来讲的话是2024年。那基本面的素材来说的话，美国的成衣库存事实上已经从高档已经下降了，跟去年的同期比，现在是一个在相对低档的位置，而且呢，美国的服饰消费力道还是蛮强劲的，这是为什么他们的一个CPI 降得这么缓慢？那当然也有好处也有坏处嘛，起码它的购买力还是持续，所以我认为呢，在巴黎奥运前目前大概有将近3个季度的时间点，说不定股价有机会这个地方慢慢去做一个往上发动。运动休闲产业，对，接下来航太最近股价蛮弱的但是其实你思考一下整个航太的目前的在手订单其实蛮高的。我们这样讲波音跟空巴的新机订单来到13000多架当然因为目前全世界来讲的话，会做客机的就是这2家公司。那台湾的厂商大概就是属于零组件的供应商之类的那可是波音跟空巴这2家公司呢，1年只能做1400架，1000左右了，1400架左右。所以换句话讲的话，为什么说有将近10年的这个订单在手？那你就知道说，这个亚太国家来讲的话，大致上你去做零组件供应的部分，应该都有机会雨露均沾。而且目前在整个航太
换个层面就军工嘛，亚太国家这个所谓国防自主也是对这个产业有一个直接注意的所在。好，网通、运动休闲、航太怎么样对照哪一些股票？好，让指标股来看的话，网通股里面就是智易跟启基。为什么选他们两个？这两家第一个在北美的市占率是比较高的，而且未来讲的话，在北美要布建这个所谓宽频网络的部分，他们有先卡位的。所以说这个你看到法人最近股价震荡，对不对？法人最近也是9月份以来买了快1万张，那启基也是买了将近17000张，而且本益比来看的话不会太高这个是今年估计的数字智易大概今年赚10块半，那启基大概赚16倍，启基大概是8块1。可是如果说估计到明年来讲的话，智易大概是赚14块，启基大概赚11块。所以说到了第4季来讲的话，我们再用明年的数据来看今年的本益比，其实好像没有那么高了大概就11、12倍左右。来看一下智易跟启基的位置。最近你看拉回嘛，当然这个重点这一个跌到这个所谓月线的一个部分，那最近它比较希望能够在一个地方打底之后再往上。那如果说万一再跌破呢，可能就是身体时间拉上。可是好在就是说，在整个外资来看的话，似乎是买超居多的部分。好，启基启基来说也是类似稍微比智易也差不多的一个情况，是在月线附近，对不对？可是好在这个法人来讲的话，外资也是持续继续做个进场。OK， 好，这是智易、启基在网通族群。运动休闲为什么选巨阳？巨阳大概是我们在选2家，一个是巨阳，一个是富盛应用。那巨阳来讲的话，就是比较老牌的这个所谓做运动纺织Nike 啊这些代工的一个主要厂商。我们看它的法人来看的话，也是买了2000多张这个就本益比来看的话，大概今年大概赚15块其实差不多20倍左右。但股价来看的话，其实最近是有拉回的。我们看股价，我们看最近来讲的话，也拉回到这个季线附近，对不对？这边来讲的话，似乎有希望做一个整理。那今天有转强的味道。了解。好，另外一个富盛。富盛的股价其实是不高的就是说它的本益比，你看今年大概赚18块嘛，18块半，那股价现在201块，对不对？11倍左右，10倍、11倍左右。可是重点富盛应用主要是做这个高尔夫球头的部分。那在明年的奥运跟现在的一个全世界接受度其实是蛮高的，所以说我觉得这一块来讲的话，反而是股价在一个相对低档区可以做留意的方向。可是它要小心，它量很少，对，量很少，所以急涨的时候，上次急涨的时候，千万不要去追它哈。对，这是富盛应用。好，最后一档汉翔。当台湾的航太军工指标股就是汉翔了。汉翔来讲的话，它很类似电子股里面台积电这个角色，在军工航太这个角色里面那当然9月份来讲的话，外资是卖的，所以股价最近是走软。但是我们就现行来看也是一样，汉翔大概比较长时间是维持一个比较横向震荡的一个局面。那目前来讲的话，大约在半年线左右，我觉得这边一样前低跟半年线附近，我觉得可以去做留意。你觉得，因为它其实距离前低，然后还有颈线也很近，这个反弹的几率比较高，还是要提防它有破底的可能性？我们这样看首先当然这个不破底为主，所以说你也不用现在急着去接，你可以等到它打出一个底部之后，再往上一点点，你再去接。然后再就是说法人卖也好，你不要再去小卖可以，不要用灌的就可以。了解，好，谢谢冠周，请先回座了。好，明天有人还要补班，当然台北股市不开盘，但下个礼拜这个行情精彩了，不见老师，下个礼拜3天连假，下个礼拜4天连假，但是台股又要拼，赶快站回半年线。下礼拜哪些观盘重点？好，这个当然要放年假，对不对？重点在于下礼拜一定会量缩。那所以你要观察几个，第一个外力，美国科技股嘛，要能够回稳反弹，那台股才有机会谈比较多，对不对？另外一个最重要这一波的元凶就是台币，台币还是指数能不能回稳关键。如果下礼拜继续大贬啊、小贬啊，贬不停，那我只能讲指数它要大涨几率就很低了，就要等到过完中秋再回来。那再来的话，其实这2天我觉得盘面我有看到一些不错的讯号，你像高价股。这个是攸关市场的信心。你从主力的态度，对力旺跟世芯 KY 看起来，它其实是不想跌的。所以这边下礼拜续涨，那带动其他高价 IC 设计就很 OK。再来 AI 这3天连续你去看指标股，大概都是连3红了。所以 AI 在这里看起来短线应该是要酝酿反弹了。那刚才我讲这一波就看广达跟微影当做多头的这个指标。再来的话前几天的这个强势股，因为他们比较逆势，大盘跌了4天，所以这里要能够轮动不要这个大盘反弹它反而往下跌。好，
那强势股包含光通讯、汽车零组件里面的联军、波洛威、上权跟东阳，都是你可以追踪的标的。好，谢谢伯杰老师，谢谢今天在场所有的贵宾。明天记得调闹钟，还是有些人要补班上课的哦。当然，今天很多人的亮点在于苹果手机 iPhone 15，好多人已经拿到手了，市场反应如何？到底评价如何？请您再做1个小时的功课，持续锁定稍后11点半钟的夜线新闻，然后下礼拜一同时间回头锁定前线100%，我们下礼拜一见喽。